大家往舞台的左上方看，我们要闪过舞台让大家进行这个表演。那大家往大家往左边上半面让找到好的位置来我们看今天的表演。那首先我们这个第一个图案会是大家很熟悉的台南的最著名的景点安平古堡。安平古堡呢？热兰遮城，也就是现在的安平古堡。今天的展演配乐是由金曲歌王黄山亮特别接着时间慢慢的往前走，我们来到我们的1661年，西元1661年，郑成功率着船队跨海渡海，成功赶走荷兰人，开启了我们台湾的辉煌时代。在空中呢，就是为了纪念